吹吹什么？吹没有戴眼镜的小朋友。又老师发现他好像肌肉大。那老师再一次啊。哎，老师口饿了，口干就不行了。大风吹，吹什么？吹穿长裤的小的人。好，手上要怎么样呢？手上要接受惩罚，惩罚是什么呢？打屁股解释。好，不用太多解释，要写什么呢？赶紧点的。写自己的信。好，写自己的信。好，老师写自己的信。咦，老师姓何？咦，然后一个口，最后一个。好了，写完了。好，现在我们来正式一点的，来换老师来当鬼。大风吹，吹什么？吹有名牌的人。老师好厉害，可是很高。好，换佳佳。吹什么？有好主意的人。有啊。对，没有啊。这不是。所以有好学的。就放鞋带。没有白头发的人。